大家好，我是胡胡骑士啊。今天领了一个还蛮大箱的包裹回来。其实我最近又买了一些官方的新玩具，那这是一个比较熟的卖家。其实他大可不用做这些防护措施啊，但是还是很用心的做了，表示感谢啊。那我们就来开盒吧啊，里头都是一些官方近期的产品了啊。那有一些已经出一段时间了，我本来想等他们降价，但是价格一直没下来，索性的话呢干脆就把它给买了吧。那至于有人说呢，我的 MPM13 怎么还没做啊，这个就没有心情做嘛，对吧？那就应该会拍了，只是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而已啊。那这一期就水一下啊，让我们录一个开包的过程，大家应该都很喜欢，对不对？好啦，用这个边有这个角的话，就是有这么这些小麻烦啊，还有一些防护的这个纸箱措施。哎，第一个出现在我们眼前的呢，这个极速星系列的这个黑色配色的雷射科博文。然后这一款的话呢，前一阵子有大陆的网友说好像在淘宝或者是在大陆的网拍上面都比较贵，那有询问了一下我这个价格，但是它这个目前台币还是差不多1800块台币左右啊，这个盒况保持得很好啊。这一款的话是本来就预期会收，但是它价格还没下来，那想想也等了一段时间了，那就入了吧。然后再来是这个的话呢，其实镜像系列啊，我本来是已经不想再收了，因为台湾的没有天火，买不到天火之后呢，我就已经把它放弃。而且镜像的盒子我已经提过，它这个盒子这种各种奇怪的倒角我是很不喜欢的。但这一款的话呢，第一它是 Ultra Magus， 那我一直很喜欢这个人物，大家可能清楚。再来就是有一次我在玩具商店，我看到它的这个实体物啊，看到它这个头雕，哇，这个头雕实在是挺好看的啊，够邪恶了。然后我就想，算了算了，还是买了吧啊！你看，我这个人真的是很好说服啊，对不对？那再来的话呢，有一个这个也是推出了一段时间，但是呢，我一直还没有下决心买。那这一次就想算了，一起买吧。这个是 GI Joe 跟变形金刚的一个联名款，那它是这个是不知道，反正到时候开箱就知道了。好，很大盒，这个出乎我意料之外啊！盒子也很漂亮，非常好。那本来我只打算预计买刚刚那几个，后来近期刚好这个也推出了极速星系的黑色的抢劫，因为颜色看上去挺帅气的，那就买了吧。还有另外一个，也是这个，黑色的幻影，你可以叫它可可怪啊，或者是百变雄狮里头的，台湾当年它叫黑魔王。好，这个我很喜欢这个人物啊，当时台湾的卡通播的时候，他应该设定是一个女性的人物，因为他是女的配音员配的。那 OK， 就今天就收到了这些，那一样吧，尽量抽时间给大家做开箱。